2022年3月21日的下午2点38分，东航一架波音737客机在从昆明飞往广州途中，在梧州上空失去联系。现在，有关部门已经确认 MU5735 客机坠毁，并引发了山火。客机上机组人员9人，乘客123人，132人目前生死未卜。梧州市立即派出23辆消防车，117名消防救援人员前往坠机地点进行救援。目前，救援人员已经赶至事发地，并且已经找到了失事飞机残片，伤亡人员状况有待进一步确认。此次发生事故的东航 MU5735 是波音公司生产的 737-800 飞机，简称 B-738。为737型客机家族中的一员，飞机整体最大载客量可达到189人，主要应用于中短程空中交通运输。B-738 是一款比较成熟的中型载体飞机，是我国各大航空公司最为常用的机型之一。B-738 机长近40米，高 12.5 米，最高速度为885千米每时，最远续航达到了5665千米。截止到目前为止，波音737系列客机从1968年开始服役，共交付7777架，因故障或事故损毁169架，事故率为 0.02 左右，共造成5585人死亡。而空客 A320 系列也是许多航空公司的标配，从1988年开始服役，总交付5961架，至今为止因事故共损毁26架。事故率为 0.004， 总共造成790人死亡。飞机可以说是安全系数最高的交通工具，但是一旦出现事故，飞机也成了致死率最高的交通工具。其实737客机800子型号的安全系数很高，也比较稳定，一直在各国航空公司服役。而这艘东航 MU5735 的机龄只有 6.8 年，正是客机最为安全稳定的阶段。此次事故发生在客机巡航阶段，在飞机停留的8907米的高空，温度虽然非常低，但并没有出现如雷暴灾害等极端天气，当地气象部门也没有预报极端天气，所以飞机失事不太可能是天气引起的。飞机在下降的过程中，速度慢慢降下后，又开始超速飞行，最后速度达到了1120千米每小时，已经超过了其正常速度885千米每小时，这已经是极度超速了，很有可能是因为超速导致客机在空中解体而坠下。